各位小伙伴，你现在看到两款手机呢，左边呢是1加8 Pro， 右边呢是1加8。对，这个颜色我还蛮喜欢，只不过这个黑色也是比较沉稳低调的哈。好，同样呢，两个呢都是切换同一个歌曲。我们来看一看啊，就是1加8和1加8 Pro 的它们的双扬声器会不会有区别？大家可以很明显的感受到，就是1加8 Pro 比1加8的这个后面的摄像头呢，稍微还是要更加的突出一点了，大家应该能够感受到。所以说1加8 Pro 的跷跷板效应会要更加的明显一点。不过戴了保护套全都一个样，声音都调到最大。入口这边声音也调到最大。我们两个呢都没有开启任何的这个画质的不同啊，都是这个在线的一个普通的画质。走你。走这边。让我与你握念在静静中，让我与你握念在静静抽出我的手，直到思念从此伸出我的手，直到思念从此生根华年，从此根华年，感觉好像没什么区别是吧？停顿，停顿，热泪在心中汇成河流，热泪在心中汇成河流，热泪在心中汇成河泪，在心中汇成河流。好，各位小伙伴，那1加8 Pro 是1加8是2，你们觉得两个音质有没有区别，或者说谁更好？来评论区说一下，1、2、3就是一样好啊。